葡萄牙政府的一名官员6月18日称，6月17日发生在葡萄牙中部地区的一场森林火灾已经造成至少62人死亡，这或是葡萄牙有史以来最严重的一次森林火灾。目前，该国政府仍在积极进行救援工作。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6月19日，星期一，我是维珍，欢迎回到新一期的新闻回顾。葡萄牙政府的一名官员上周日称，6月17日发生在葡萄牙中部地区的一场森林火灾已经造成至少62人死亡，这或是葡萄牙有史以来最严重的一次森林火灾。据悉，葡萄牙内政部长戈梅斯公布的死亡人数已经从上周六晚的19人开始逐步攀升。该国政府宣布进行为期3天的全国哀悼。戈梅斯称，许多人因为火势蔓延至公路而在车中丧生。据了解，另有59人受伤，被送往医院，其中5人伤势严重。里斯本东北部200公里处的佩德高格兰德山区上周六发生了森林火灾，该地区有强烈的热浪和雷电。葡萄牙警方称，雷电击中大树导致了此次大火的发生，警方已经找到被雷电击中的大树。上周日上午，数百名消防队员仍在火灾现场进行救援工作。出于安全考虑，当地许多高速公路已经被关闭。戈梅斯表示，烟雾云非常的低，不利于直升机和消防飞机进行救援工作，但我们正在尽一切努力来扑灭这场大火。目前没有任何村庄处于危险之中。葡萄牙总统德索萨上周六夜间抵达现场指挥救援，对遇难者表示哀悼，并对受伤人员进行了安慰。电视画面显示，数百名当地居民在该地区搭建的应急服务帐篷中因烟雾中毒而接受治疗，许多失去家园的人已经被转移到临时避难所。上周，英国伦敦一座24层居民大楼发生火灾，截止至周末，至少造成58名居民死亡或者失踪。以上就是今天的新闻回顾，感谢您的收看。